没有东西啊！东西，你的好朋友。哎呦，哇，真的有哎！你要给大家看一下，看，真的有。我不管他来这边告诉你的，我不管。来，还是要面对的。来，我最怕做厨房了，因为厨房很多发霉熟的蟑螂啊、壁虎一大堆的。这一家人，哎，1、2、3、5个人，小妹是团宠 ，OK， 导播走不进去，那我应该也进不了了啦。好，我跟导播塞差不多一样，算了，我不去了，可以吗？我可以不去吗？不可以。OK， 还是要面对，来吧，交给我。我的名字是慧英，我是一个行政人员，我是家里最小的。我是四姐，叫依英。你们好，我是三姐傅秀英。我现在不满意我的厨房，因为太多东西了，很难做东西，有时候根本想做都不想做，想煮都不想煮，也很难让我们在里面相聚。应该是说我们大家都有份吧，因为共同的地方就是共同会造成一些累积。来面对了。哇！我进他的客厅的时候，我已经看到能够走的路啊，已经很有限制了，已经堆积了一大堆东西。我在想，他厨房应该会更可怕了。Hello， 你好。一开门就好像有3朵金花来迎接我啊！谁是大姐、2姐、3姐、4姐还是？我是四姐。4姐，然后你呢？3姐，你呢？小妹哦，我来之前导播已经跟我讲，小妹是团宠，懂什么是团宠吗？不懂，就是最宠爱的那一个。原因在哪里？因为是他最小的，而且他是距离我们最多的。距离最多的。OK， 距离多少年次？他距离我有10年。哇，你是4姐，那最大是大姐吗？大姐距离他16岁。哇，那是。所以你看会不会最疼他了哦？而且我听说你4姐，你也不止疼她，你很照顾全家人，是不是？一路我是跟着我妈妈的嘛，所以什么东西都是我帮他们做的。所以你的父母亲很多年前都已经不在了，多少年前？我父亲就很早，我父亲在1982年就不在了。我母亲是2006年，我也是差不多将近10多年的时间了。所以因为这样子，你就身兼母职，对不对？可以这样讲吗？就是好像妈妈这样子照顾大，对吧？那3姐呢？3姐呢？你现在的状况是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子？我从小就是这样。哦。但是老了之后就要做这个。哦，因为比较没有力，要跌倒。哦，我了解。那你是最小，对，应该体力是最好，那应该是你要照顾全家人吗？为什么你？因为他从小就是给我们宠物坏了嘛，什么都不会做嘛。所以你现在什么都不会做？会来一点点。都可以。这次我来就是要教你怎么样做的最好，可以吗？如果我看到客厅已经这么多东西，那厨房不是更恐怖，是吗？为什么这么多东西呢？谁是那个罪魁祸首？厨房里面多多少少都会有我的东西，也有包括其他人的。但是说真的，我也不知道谁的东西最多。我可以进去看一下吗？可以啊。哇，等一下。可能已经是第3系列了。我看过很可怕的厨房，这应该也是算是前3名吧？为什么这样讲呢？因为他们很善用了所有的每一个角落都堆满东西，前后左右中间上面全部都有东西。我觉得他们是厉害的。这个叫厨房啊！啊，你跟我讲，你怎么走过去的？你示范给我看。我这样走了，这样啦。你看，你都顶到你的屁股了啊！就是啊。你回来，我试试看。你看你的脚的行动有点不方便哦，你还制造那个艰难的路给你自己走。你看我们走，你看我没有办法这样过来。你看我脚这边顶到了，我还要打侧嘞。然后你烧菜煮饭，你还要这样拿东西，不是很麻烦？没办法啊。哦，你们真的有那么讨厌看到我啊？这些得到完我怎么样拍我？拍我？为什么这边挂这么多东西？可以跟我讲为什么这里挂东西吗？因为没有地方放，不是挂在上面。OK， 一样来。厨房的最大的功能是什么？煮饭啊，吃饭啊。煮饭吃饭，你就讲了2个最大重点。先不要讲你怎么煮，吃饭怎么吃？你跟我讲，你们家就几个人住在这个家？没有，1个人在这边，1个人有些在外面吃。
还是一样，还是这个最大的问题。每一个人都是很奇怪，在厨房该用在吃饭的地方，他们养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没有，那个是他们。好，没事，我再拿下来啊，要不然我不用拍了。OK， 你们烧菜煮饭以后，一人拿每个角落这样吃啊？你也是啊？啊，全部是一样的。你每次被最受宠是吗？你还要人家喂你吃吗？不用啊，不用啊，不用。妹妹长大了要人家喂。你说最宠是他吗？其实我可以看得出来。虽然我第一次来你家，我可以感觉到这个家做主人是不是你？什么东西都由你决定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感觉到我问东西的时候，你会马上回答。妹妹是永远在躲在后面，让姐姐去解决问题，解决不到，她就摇头往后走。他解决不到不是背包咯，背包我来解决。我觉得每样东西只要一个人开口讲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人掺进去，不然很乱。因为我觉得四姐比较会拿主意吧。厨房你都说了，厨房最大的重点就是烧菜煮饭，对吧？对。你示范给我看你怎么煮饭。这样煮啦。大概你是怎么煮？比如说你现在要煎个蛋，你就这样子。这样煎啦，这样煮啦。OK， 煮然后洗东西呢？洗东西跑来这边洗啦。你这边切，这边煮啊。你的菜如果从冰箱的话，请问从那边拿出来咯。这边哈有一堆衣服，这边有一张椅子顶着这个冰厨的门的，你怎么拿东西？推开这个，人这边拿出来，这边又推回去。四姐，你的行动已经不方便，你为了要拿一道菜，你还要这样，哇，也蛮重的哦，轮又坏了，然后你要这样慢慢跨过来，这边一个拿菜，拿出来，人就关回去。哇，你打开的时候，我嗅到那个味道，我都有点要晕了。我看到那个四姐讲，做任何东西，比如说倒垃圾啦、煮饭啦、开冰箱门啦，都要哇，前面的功夫要做多少？要推椅子啦，推这个啦，推那个，我觉得这些都是自己找出来的，自己给自己的麻烦呢。然后我这边这样看过去哦，窗口在哪里我都找不到。窗口在那边。对咯，你都会讲，我只看那个小洞哦，只看到一点点阳光了，其他的都被你的杂物啊、雨伞啊、包包遮住。还有一个更可怕的地方，我现在无意中发现到，原来这边有一个门的。哪里有个门？那个房间啊，那小房间那个 extended room。自己都不懂啊，有个门。extended room， 那我们遮住的时候，他看不到那个。小妹都看到了。本来这个里面是什么来的？里面啊，一个小房间这样啊。是一个小房间，然后现在就是拿来放那些杂物了了，满满的。你还记得里面有什么东西吗？里面有很多东西。有什么东西？旧的东西。香布。香布哦，三姐的东西有在这里吗？有啊。什么？全部都有。他以前有做那些月饼这些东西。他以前做月饼的，他有做蛋糕的，他会做。有些那些 baking tray 这种吧。都还在这边啊。他讲是你的东西也是姐，无所谓。可以丢吗？你的器材？我可以觉得，因为现在我没有什么做，东西都会过的，不要紧。说可以讲说这边里面东西几乎180%可以借很多东西可以借就真的吗？哇，我听到这句话我就开心了嘞。我的厨房以前不是这样子，因为妈妈是一个比较爱干净的人，她都会把什么地方都整理得整整齐齐。其实，在不知不觉中，我也讲不出是哪一年开始变成这样的。以前我妈妈在的时候，我们是整家人在这边吃饭的。哦，你想想那个年，因为我妈妈死了过后，我做工，她也没有人，就是什么人都没有了哦。其实你还有你在啊，你会打理吗？一点点啊。譬如说，我要你洗碗，你可以帮忙洗吗？那如果这边很脏哦，要你拿一些东西拿丢掉，拿去筛选，你会做吗？会啊。你还是会做，对不对？他不至于被宠到完全不做嘛，对不对？他们每次煮我都是洗的。你哪里有没去啊？你哪里有没去啊？讲骗话。我没有讲骗话。哪里有没去帮忙洗呀？我有洗啊。你吃了才来洗啊，跟你讲。我吃了才来洗啊。小妹有帮忙做饭。不要害我了。为什么你会怕妹妹？不说怕吧，应该是说不要有很多的摩擦。好，现在来到最后一个重点，就是请问这个厨房你最希望以后会变成什么样子？可以大家一起在这边吃饭了，这里人回来了。也就是大家可以至少坐在这厨房好好的吃饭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煮菜能够有地方给我放啦，有地方给我切啦，洗比较容易啦。就是说你烧菜的地方那个位置至少要多一点地方啊，桌面啊，给你切菜呀、洗菜那些对，因为现在只有这个小小的位置，对不对？对呀。我们既然能够帮到你解决掉的话呢，就一定能够。现在记住8个字 ，OK？ 姐妹同心。什么断筋啊？对，来，什么断筋？断筋。极力断筋，就是大家姐妹啊、兄弟姐妹全部团结解决起来，一定能够成功的。OK， 加油，加油！汉伟大哥，早安。
早啊，我今天心情不好啊，很担心啊。为什么？这个家里面呢只有2个人住，但是呢每一天都有很多好朋友来拜访。哦，这个你就不用担心，好朋友呢你包在我身上，对啊对啊我招待啊。你说的啊？是的你答应的啊啊。，OK。不要后悔啊。哎，那现在的好朋友是谁啊？我是他们，通过空间规划提升居住体验，打造舒适温馨的环境，自我设计的初衷。来，跟我过来，跟我过来。哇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这是厨房啊，我以为是 store room。空间真的是非常狭窄，因为只有一条路，然后那条路呢就把你带到厕所了。煮饭的空间真的很小，所以活动的地方都很挤。来，2个主人好好的聊聊你们的精心设计啊，为什么会厨房这么乱？来，跟我们的底人好好讲一讲。什么东西都推在里面哦，买了就没有丢啦。 OK， 不如这样子吧，我们先了解一下你们对这个厨房的要求是什么？你希望有什么功能？我希望它的地方会比较大一点。大一点，大一点，空间就有这样，也不可以再弄大一点。对呀，只能对啦，帮我设计一点比较可以放东西的地方啦。有些东西我丢掉啦。 OK， 好，就视觉上或者感觉上就比较宽大一点，对。宽大一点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吃饭的地方重点。吃饭一定要。对，还有呢？煮饭、煮饭，对，还有呢？洗衣、晒衣。这几个要求，就基本上他要烧菜的地方，因为4姐负责烧菜。每天都烧饭吗？以前我是每天都烧的，对因为我这边压到神经线，所以有时太热了我就会痛的时候我就没有煮了。哦，明白，对，这烧菜呀、煮饭地方啊、吃饭地方、晒衣服这几个功能必须要有。必须要。他讲了一个要求，就是他希望空间更大。基本上他的厨房不是很大嘛，对不对？对所以怎么让他空间感觉比较大呢？可以帮到吗？可以啊，就是我可以看到那里有一个小房间吧。啊，很厉害哦，你看到了。所以其实你讲了一个重点，它其实还有一个很大空间在里面的。过来看看，来。好吧我去看，来。所以你们还注意到这一道门，对不对？这个里面是一对个房间吗？对，对，一个小房间那，个房间是有多大？可以放一个小厨，一个床，还有一个书桌的。所以里面空间应该蛮大。他说可以放一个厨，甚至放一个单人床。还有一个书桌。他说要空间大一点嘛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好好善用。但是里面可以拿来做什么？比如说，可以做一点点 storage 也是可以在里面，储藏增加它的东西的空间可以放进去。我觉得他们也需要一些储藏空间啊，就是有可能在这里呢，不然如果里头有空间的话可以，可是我觉得在这里应该好好利用这里的空间。学东西很快哦，储藏空间非常需要的哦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呢，这个责任就交给我们我们了。的收纳达人，我们来邀请我们的收纳达人吧。要讲又讲不好。我是欧阳浩山，收纳是通过重新整理，为生活和心灵腾出空间，找回舒适的状态。三，怎么办啊？你看我们面前所有的东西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们不要着急，我们是有系统的去做取舍，对吗？来，所以先慢慢喊，开始先给他们喊，你不觉得很可怕吗？我们从这边开始好不好？因为这个东西顶住我们。可以。好，先难怪你一直看着我，因为只有我可以把它拿下来，对吗？还有一包，快点。对，包这一包。这个厨房里面呢，想要什么功能，跟我讲一下。吃饭吃饭哈，因为没有地方吃饭，就没有地方联络感情啊，对是不是？对。第二个是要煮饭，还有另外一个我看到是蛮重要的洗衣、晒衣。对，打理生活很重要。OK， 我们这3个功能中，我们要说哪一个功能是最重要的？煮饭是最重要的哈，煮饭是最重要的，所以是 No.1。然后次要吃饭。所以第2重要的就是吃饭，然后第3个就是打理生活。清楚吗？你们听得懂吗？要很清楚了。好。 OK。哇，很好。OK。现在我看到哈，为什么厨房里面有一个大张的椅子嘞？对，这种椅子不是平时都在办公室里面才找到的吗？为什么你没放在这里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师姐时常都在厨房里面，所以她有时会坐在那边休息。但这张椅子是妈妈她买给妈妈的，
所以他有点怀念吧，就一直都坐在这里。因为他那时候是脑巨血的时候从医院回来，他必须做这样的医生，然后我买给他做。烧菜的时候累了，然后就坐下来。因为有时候会想到他嘛，就坐树那边哦。其实这种比较有意义的东西，我们可以收，可是问题就在于它属不属于这个空间。对，这个就是重点啊，对。所以这个现在就把它移去外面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这样原来有故事，你没有跟我说，还蛮感人的哈。但是这里呢，这里什么原理？你跟我说。不要再逃避了。重点是他都不记得这边还有什么东西的。你大概懂不懂这边有什么东西？大概记得吗？随便讲这张就好。这张。这是我的药来的。你的药啊，这些是你吃的药。对。你是用一个箱子这样放着。因为我切很快的嘛，我要。你这下全部都是药哦。这个还有一些这个什么药？对啊，这个头发的药。因为往头发往这边啊，喷口香的啦。药物的收纳有分为2种，第一种是经常要服用的药物，第2种呢是偶尔才要服用的药物，比如说伤风感冒、头痛、肚子痛才要服用的，这种我们要分开来收纳。我们就是时不时要过去看一下它的有效日期过了没。这整箱基本上是不能够丢的，对，一定要留。而且这边很靠近炉灶嘞，是。所以这些药物其实不可以放在炉灶的旁边。然后这些呢？这些我们大概再给观众看些什么？食品。这些又是什么的？这些罐头食品。没有东西有东西。你的好朋友。没有啦，不要夸张啦。真的有。麻烦你看一下里面有没有好朋友。还可以用了。基本上他们东西。哎呦，哇，真的有哎。真的。没想到真的给我见到那些好朋友啊！汉伟大哥，你以为我会被吓到 ？No！ 把垃圾袋拿过来，你要给大家看一下，来看，真的有，真的有。小智 OK。你看他，看到哎呀跑掉了，那你不可以怕嘞，你是收纳达人，你只有我可以怕嘞，这个盒子丢我们，你怕就没人怕了。你看你们哎，还有一只，就留住。哇！他直接，我们待会再处理它。哎，可以快点，懂了，快点东西吗 ？OK，这些食物我们把它留的，对吗？是啊，食物留的，食物留的。好，这些我们先丢掉，我们这些这些。这个给你。其实我要这个给他。他如果其实我不管他来这边我告诉你的，我不管。护身符。我们再看看啊。哇，记得是什么吗？记得是什么吗？看一下，哎，小心哦！等下你打开的时候，你的朋友来找你。你有没有看到？蟑螂的那个卵。不是，这个是蟑螂的卵。哎呀，惨了，这肯定里面是有蟑螂。不要！来。我想这种一点点，这是什么东西的？这个是蟑螂屎来的。那个屎来的，他们噗出来了。不要！哎呦！给大家看一下，要给大家看一下里头下面是什么？这是黑，真的是蟑螂的那个大便。这个你全部都是蟑螂的大便。Oh my goodness！Yes， 真的。我知道我的这个是我的，不要了，我不敢喝了。所以这些都是。这个不要了，这个不要了。这个低调。有一只蟑螂哦，不死了多久，它的脚还在动哎。哎呦！还活着，哎呀，它有可能被压在那里压了很久啊。什么东西？这个桌子搬出去吧。他们可以帮我一个忙吗？因为我觉得有一样东西我们两个看着受不了的，就是那只蟑螂，帮我先拿开。可以。我们看这箱跟这箱哈，看一下这好，可以来。东西来干什么可以？这些不要了。有这些辣椒的。不要啊？为什么不要呢？为什么浪费食物？过期了，这个2024 5月这些应该是没有，这个过期了，这个对，所以过期的食物呢，其实那个是蜜糖，你们要时常去检查你们的食物有没有过期 ，OK？我们要时常去检查一下你们的食物有没有过期，有没有在听我讲话？我觉得四姐脑海里呢一直都在想着她的东西，这些东西呢应该丢啊，或者收啊，或者再次循环，所以导致了我在跟她讲话的时候呢，她心不在焉。基本上从刚才到现在，我们看的东西呢，是有些可能过期的食物。哎，听我讲。OK， 就是不要让它摆放啊，就是摆放能看到的地方，懂吗？知道啊。我们在收纳的时候要谨记厨房的功能到底是什么。那些不属于厨房的物品，应该把它放回属于它们的地方。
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以为他们没有得救了，但在他们这收拾过程中，我觉得是有的救的。真的，你看刚才全部东西都清到很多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下一跳，我们做壁橱好吗？壁橱，你不要以为壁橱哦是可以打开的嘞。我想请问你们哦，这个橱是怎么开啊？这样开哦，我跟你开，我帮你开。哇，你看，我怕橱掉下帮你来。开。哇，这个是什么？我们不要猜，我们让他们 try 一下，跟我讲是什么东西。我闻一下，闻一下。你要真的秀啊？汤，把糖溶掉了，所以本来是 solid 的，这样的本啦。来是固体的，它本来是一粒粒的糖，现在变成这样。哇，你厉害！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。你懂啊？因为红糖很吸水，就是它热的话，如果因为可能我们煮菜啊，可能这里煮菜的关系，所以这边比较热。对。你应该就在这里煮的时候，你这边放条鱼蒸熟它啊，对不对？对啦，其实后面的东西我看四姐应该很少有动过的，如果应该是必要的。所以他其实他蛮清楚的，这个我们可以交给他自己去处理，对不对？可以啊。哎呦，其实很多空罐呐，很多空罐呢，这些应该是没有用过了，因为有可能是太高了，我们没有机会这样爬上去。所以你应该搬来这边住哎，帮忙买一下嘛。不用，帮忙买来的就可以了，帮忙买来的。说到空罐哦，这边也是有要进。这里很多，上面稍微应该是打包会比较这边也是很多啊，看到吗？也是蛮多的。哇，对，很多。OK，我们要怎么处理？好像比如说这些是买其他食品送的，还是我们这些就是送啊？这种我们尽量不要收，因为它不是一个可以再循环使用的一个塑料。我们要收呢，就是这种有盖子，然后可以密封的，这种才是好的，而且是食品级的。来 OK， 我觉得这边不是最大的问题。我们那边我不敢看了，那边我真的不敢看。觉得是这里，我们身后真的是有太多东西了。我们第一个就讲这些，这个饼干，还有这些锅。为什么你会放在那里啊？你有没有好朋友？我妈妈的我妈妈留下来的，这已经很多年煮给我们吃了，我们也是从那边学过来的嘛。哦，可是现在你们还有用来下厨吗？有啊。偶尔我们会拿出来煮的，所以他的手艺你有传承啦，不是讲我妈妈这样好吃啊。所以这个是很有纪念性的。我妈妈教你烧菜煮饭就是从那边学来的。那你有没有煮给你妈妈吃过？有啦，她有，因为她有一次帮妈妈一起下厨的。你妈妈走的时候，你一定肯定完全就好像乱了阵脚，对不对？我妈妈死的时候，那时候很伤心。那时候她去火葬的时候，我真的不想回来。妈妈走的那时候，你很不舍得，原因在哪里？那时候她肚子痛，我跟她讲，你去啊，那结果已经带你回来了。结果她那天就走掉了，因为她很多病都不会走嘛，我没有想到她肚子痛去医院就会走掉了。完全可以了解你们的心情。其实，所以我那个时候你就突然间要身兼母职，对不对？告诉自己要照顾这个家。因为我妈妈讲，她过世的时候要这样做嘛，所以我就照她的意思去做咯。也没有办法，就是这样过咯。所以你觉得你有听话吗？有吗？没有，你有点坏蛋。你说你照妈妈的方法，妈妈之前的时候家里很整齐，为什么现在这样乱呢？因为根本我没办法收拾嘛，因为我要做工。后来我得了这个病，我根本没办法做。我曾经在陈述医院打3次那个止痛针，他讲最强的，我都还是在痛。现在还会痛吗？会，现在还是会这样。你没有看我这边还在，他已经还在抽。我吃到最高的药，因为他就叫我开刀，我不要，因为我怕，因为他讲开了可能会 OK， 可能不会 OK 的话就躺在那边我家里这样我这样开刀。自从他妈妈离开以后呢，他就身兼母职嘛，其实不容易的。那个时候年轻还好哎，你看他现在走路也不是很好，然后一直说这边还在痛。你看他在上节目的时候，其实他是忍痛的，他嘴巴一直抖，我发现到的。但是他坚持的，他一直坚持要照顾这个家，我觉得他很伟大。对，我们现在收拾好心情哈，我们要正式在收拾后面那个我觉得头痛的东西。我把这个行李箱先拿。小心，不记得里面是什么东西了吧？衣服来的，他的衣服来的，还有他去旅行回来。我们那时候去旅行，他回来，他收拾了，他没有拿出来。穿了回来没有洗就放在里面。洗好的。哦，我还以为去了旅行完全没有。洗好的。解释一下为什么会放在这里，而不放在房间呢？那有时候放看我没有拿下来，我就没有太打开它。所以这些旅行的衣服要怎么处理呢？
这些衣服等一下可以给六妹自己自行处理啦。对，因为一样啦，对不应该在这里的嘛，对吗？对。所以这个不用我们教，这个就必须要自行处理哦。这个不属于厨房，我们收掉。好，我们再请小帮手拿另外一个放这边。OK，这个行李箱我们打开来看看，也是衣服。喂，这些价钱还真没有穿，还买了他没有穿过的。哇，你们也蛮多衣服哎，很多，怎么这样多衣服2、3包、4包、5包。好，终于找到宝，我觉得这个是宝来的。是什么？哦，哇，这相簿。这个才是珍藏。这个。那我爸爸，啊，这你爸爸，好帅哦！哦，然后妈妈呢？妈妈呢？妈妈在哪里？然后我妈妈，哦，你妈妈。好时髦哦，对吗那？时候还有散头发哦，不错哦。这个我姐姐，哪个是姐姐？大姐，这个呢？表姐，哦，表姐。那你们多久没有看到这些照片了20多年前， ？20多年前，当你们把这些照片放在里面的时候，呀，我觉得哦，照片一定要收起来，但是呢，不能够收在厨房，对不对？对。对吗？我看到我们的小帮手越挖，其实越深，你看得到后面的墙壁嘞。我们靠点曙光哎，我都不知道你这个房间里头有窗口啊。我很感动，突然看到一丝丝的曙光哎。开始的时候我还挺担心，又感觉四姐是那个最不舍得丢掉东西的人哦。哎，后来我发现到哦，其实我们从那个 storeroom 嘛，所谓 storeroom 挖东西出来之后，饭锅啦、radio 啦、锅啦、碗啊、盘啊，哎，他都直接说捐，可以捐的。但唯一一样东西不能够动的，就是他冰箱里面的食物，好像是他宝，不 OK 啦，至少这个是他的爱心嘛，他要煮给他家人吃嘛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冰箱里头有什么。哒哒哒。我们药品的话，不要跟吃的在一起，而且很奇怪嘞。吸管哦，因为觉得冰箱里面有水嘛，直接就可以拿吸管来喝。你看这里拿吸管，然后就喝这里的水。对，其实这些东西不需要在冰箱里面。然后下面这个什么来的？下面应该是它的冰冻的一些冰冻，应该是肉吗？鱼啊，海鲜啊，是不是？哇哦！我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哦，其实你这样子把冰块这样子跟海鲜啊那些跟这生肉些没啊，有生肉再放在一起，其实这个冰块吃了对人身体健康不好，因为可能里面已经滋生细菌了。哇，包一包啊，那个你看，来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这好料来的了，哇，好料来的，他真的很照顾你们的，都是一些大条好的一些海参呢。通常这个海鲜可以收多久了？他那个人跟我讲可以收蛮久的，但是我吃到完了就在这那。OK 啦，你有时候也不要太过相信啊，再怎么久啊都会有问题的，对不对？三，除了坏掉的食品，我们还要检查食品的有效日期。如果有效日期已经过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丢掉了。所以基本上呢，三已经大概教你了哈，整个厨房啊，就是那些不要的东西啊，该捐的都捐出去，对不对？然后食物啊，冰箱怎么去分类储藏，其他的都要交给你自己做，还有你要帮忙哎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的还有一些子女会来帮我们也是。哦，我们有小帮手，你也有小帮手，好，我们大家一起帮手做好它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加油！他们啊，你会为慧英姐的厨房做出怎么样的设计？我会用南洋风格来改造她的厨房。南洋风格融入了什么元素？我会用木纹跟绿色来带出南洋风格。哦，然后我看到这个橱柜上面都有一些藤编制的一些设计，为什么这样的想法？藤编可以通风嘛，然后呢就可以有一个复古的感觉。哇，听到复古，我觉得很适合他们，因为他们这些姐妹们都有很念旧的那种观念嘛，对不对？我肯定他们喜欢这个设计的。拿掉吧这里，然后这个你坐在这你就拿出去煮吧。他们，你今天带我来这里要干嘛就是要来选慧英家里面的水槽。 ？OK，走吧。好。
那选择水槽有什么讲究呢？一般上的水槽跟料理台一定会有缝隙，我们会用 silicone 把它封起来。啊，这个我知道，因为我家里也是这样。我们使用的这个防水胶，也就是叫做 silicone，用久之后呢，它会累积污渍，然后就有很多黑点，刷也刷不掉。久而久之，它就开始脱落。那你洗手或者是洗碗的时候呢，水就进入这些缝隙，导致到木腐了。你说的对，所以我们就要选一款防水跟不漏水的水槽，就是这一款啊。我也发现到，通常水槽的边框呢都会比料理台高了一些，但是这个呢是一体成型的。对呀，这就是它特别之处啊！它的 basin 跟它的 countertop 都是 customized integrated into one。你看这里，它这里都有一个 groove， 这样给它的水不会漏过去。哦，那这样就能解决到水槽内外漏水跟积水的问题啦。是啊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什么？ countertop 吧。OK， 走吧。好吧。放回去了，然后他们骂你。料理台呢有不同的材质，就比如石英石、大理石，还有水磨石。那有这么多的石面，我们要选择哪一种呢？我会选择用 sintered stone。哦，就是这个陶瓷岩板。对，因为它选择多跟实用啊。实用怎么说呢？它除了防水的话，它还可以防污渍，还可以耐热呢。哦，那这样他们就能放心使用了。对啊。那这里有很多种款式，我们要选择哪一款呢？我会选择这片白大理石纹来搭配整个厨房的设计。哦，哎，其实真的是非常好看的。那听你这样说呢，我真的是放心多了。我现在是非常迫不及待，想要看到慧英的新厨房了。谢谢你。好吧。来，跟我来，请进。哒哒，怎么样？师姐小妹怎么样？第一个感受如何？很美，很漂亮啊！我意想不到的。我说现在比较宽了，至少有一个位置给我们可以走，而且有比较多的橱柜。而且这个厨房是你妈妈以前一直在这个地方烧菜煮饭给你们吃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在做这个厨房的时候，我妹妹有梦见过我妈妈回来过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对。就在装修的时候有梦到啊。然后那时候还是装修到一半，是不是？对。现在妈妈终于可以看到这个这么漂亮的厨房了哦，就你真的 did a good job 了。因为我进来的时候，我真的很喜欢这整个厨房的这个设计，我很喜欢，因为我不管颜色也好，设计也好，我都觉得看着都很舒服。你今天是有想过的吗？穿这个颜色，其实有配搭到这个设计，有没有？真的是有哈。为什么这样一个设计概念呢？我为他们设计的是一个南洋风格的设计厨房。南洋风格基本上是一个很怀旧、很温暖的，所以我就为他们打造了这个设计，很适合他们一家。而且我发现到有很多橱柜。对。有没有一些特别的橱柜你想要说的？就是在这里啊，这里有一个隐藏式的一个茶水柜啊。这个，对啊，这个现在看到了。这里就可以放咖啡机啊、热水壶啊，这里都行。虽然这是一个隐藏式的橱柜了，但是它隐隐约约还是可以看到里面的茶具。我觉得这个设计非常好，对不对？你们喜欢这样的设计吗？喜欢。喜欢，对不对？然后到时候有客人来说，你们还可以在这里泡茶给大家喝水，对不对？所以到时候要好好的摆放你们的东西，不然呢你放到很乱哦，它这样设计起来也是很浪费，对吧？所以你身后这个也是一个特别的橱柜吗？我做了3格，这里在洗衣机上面的话，我这里呢做了一些柜子，在这里都可以隐藏它的那些 kitchen appliances。然后这个厨是除了这样子，还有其他设计的这里都可以垂直性的设计，这里都可以放。OK， 所以像这样的高度，其实讲真的，4姐还是可以拿到，对不对？拿得到吗？对吧？是啊，还是可以哦。OK， 很好很好。所以这个设计的厨就比较特别，不是完全那种很传统式，什么这样拉出来，还是这样子，说至少可以摆放一些比较长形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重点是你们这样单单看这几个橱柜，你们满意吗？满意哈。所以他的心境设计给我们的，我们当然要感谢他。谢谢。你设计了很多隐藏式的橱柜，还有一些直立式的橱柜，还有什么橱柜是你特地设计给他们的吗？还有这里啊，有一个碗碟架，我故意设计放在旁边这里，给他们容易使用。平常的话，我们都是放在橱柜上面。是，还有发现这边也是一个隐藏式的橱柜吗？是啊，这个是一个隐藏门啊。如果我没有错，之前这里是厕所，对不对？对。对了。而且我觉得你身后的这个晾衣架更特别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其实呢，这是电动的，
有了这个晾衣架呢，你们以后晾衣跟晒衣呢就方便多了。来，我教你们怎么用。你按钮之后呢，它就会降下来，到一定的这个高度之后呢，方便你们用的话，你们就按多一次，它就会停，你们就可以直接晾你衣服啊，把你衣服挂上去，然后再把它升高起来，它就会慢慢上回到之前的原点。那它也是有烘干跟风干，所以有了这个功能之后呢，你们以后外面下雨啊，天气不好啊，你还是能够继续的晾衣服，继续的晒衣服，好不好？喜欢吗？喜欢啊。而且这个窗口的这个光线直接就透射进来了，之前的完全没有这个窗口，以前没有那个通风，完全没有通风嘛，现在完全开掉门，这个厨房门跟这个窗口是直接通。空气流通。哦，说到空气流通哦，我现在才发现到，记得吗？这边说看不到一个门嘛，现在终于看到这道门，然后里面还有惊喜，这是我整个设计里面我最喜欢的，我们来看看。当我一进到这个厨房，让我最惊喜、最开心的时候，看到那个饭厅，因为那个小房间原本你是连门都看不到，更何况是窗口哎。没想到把所有东西拿出来以后呢，光线是这么充足的，而且风景那么漂亮，让我可以想象他们一家五口在那边有说有笑的画面是多么美好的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也会把饭厅放在这个位置呢？他们姐姐们都希望有一个空间可以吃饭的地方，然后我就看到这个小房间，我就好好的把它利用了，就把它做成一个吃饭的小饭厅啊。对，因为之前这个饭桌都是在那个厨房外面那里嘛，所以他们用餐的时候都很挤，坐在这里其实是可以很舒舒服服的坐下来。是，至少他们回来的时候还有一个地方给我们在一起可以谈天、吃饭，还有大家都可以欢欢喜喜的吃一餐。那卡门在这里有没有做出什么特别的设计呢？有啊，我这里设计了一个长椅子，都可以坐2、3个人。还有特别的是，下面我还有做一些橱柜。哦，真的是非常周到哎。那在这里呢，不只是可以用餐，而且可以放你们其他的东西在里头啊。我们很喜欢这个设计，至少我们这边还可以坐人，还可以享受一下外面的风景。可是不要堆满东西啊，堆满之后你的风景就没有了。应该是没有的。说到碗盘呢、锅具呢，不是我们第一次做工作嘛，但重点是我们必须要把这个锅放在哪一个适当位置，那才是一门学问，对不对？那要问一下哦，你们拿锅的时候是怎么拿的？在哪拿比较多？在哪里拿？在这边拿了，煮饭的地方拿了。煮饭的地方，对的煮饭就在我这边嘛，对吗？这边是吧？对，所以最理想的地方就是炉灶下面。哦，炉灶下面这个储物。哦，OK， 而且它设计很宽的，橱柜像大的话，放东西特别整齐，容易放东西，对不对？但是大有大的缺点，因为很多时候你大放哦，会不会乱七八糟啊？而且你要拿下面的就比较难拿，你懂吗？很多东西你这样叠之后呢，你发现到哇，我要往下面拿，整个东西都要搬出来。而且锅具的形状是不同的，不一样，很头痛，我很怕收这个。山真的要靠你教我们怎么。他们煮饭的时候有工具，我收纳的时候也是有工具的哦。工具什么？哇，你的宝贝哈，法宝我都没有看过。这是什么？对，这个可以拉伸，也可以做起来，对，哈。哦。因为我看到他们家里有很多这种浅的锅啊，所以哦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这里，要这样子放，这样子拿过去的时候就非常方便。所以这种炒锅呢，我们先把它全部都挖出来啊。把炒锅哈。比较扁平的锅子，我们可以用架子把它直立式的摆放，然后比较深、比较高的锅子呢，如果我们这样子放的话，它会占用很多空间。我们用这个边边角角放这个角落头那里，角落头那里这样子啊，那这样子就好了。这个小型的炒锅的锅盖也可以放在这边，大型可以这样子扣着。所以这个橱柜我觉得设计的刚刚好哎，之前乱七八糟，重点是它够深，对，够大，够高。所以呢，你看，你就算我们这样关上去的话呢，都不影响到它那个关这个厨门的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下面的橱柜呢，就是放深的锅，比较深的锅。OK， 这个很重，所以我们这样子卤肉啊那些都可以。还有，因为这边有锅盖嘛，哈，一样，所以我们要用回刚才，又另外一种新的工具，哇，新的法宝啊！记得锅盖要把它另外放在一个收纳盒子里面放进去。所以这边我们除了放那个锅呢，还可以放一些，比如说什么东西呢？我们是锅，然后接下来是什么？碗盘啊那些。对，所以像我们就可以做碗盘了。比较轻而且不锈钢的碗盘呢，我们可以直立式的摆放在架子里面，体积一样的我们可以套在一起，看到没有？
从大到小，因为这个都可以调整的。对，如果要再调整的话也可以。哦，所以这个一个好处就是它能够调整嘛。如果这碗盘就比较大一点的话，我们就是它自己去移动一下。对。然后重点是现在我们把它摆放进去的话，应该是打横、打直还是怎么样放比较好？可以。OK， 哦，刚刚好哎。比较重的陶瓷或玻璃的碗盘，我们就叠着放，避免它们直立式摆放的时候滚动而破裂。如果我们没有把它的空间区分开来的话，东西很容易坍塌。哦，因为盘跟碗是不一样的种类，明白？对，所以我今天也是有带法宝的，就把它分隔起来，对吗？哦，这个还真的不错哎。很稳呢。对，非常稳呢。那珊，我想问，你要怎么知道叠多高才是安全的？有时候我们不知道嘛，叠4个、5个或者是8个，大概只有4、5个的空位。哦 ，OK。对，所以把它挡住，它即使坍塌也不会全部掉下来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做的是哪一个？我觉得现在呢，保鲜盒也是另外一个问题，因为很多家庭呢，他们收集了很多，有时候不会用啊，不会放，所以这个真的要请教你啦。教我们怎么收纳？好来，等一下，要开始我们去看一下。因为这里的橱柜是非常深，所以如果保鲜盒直接放到里面去的话，当你要拿最里面的，你就会要挖呀挖呀挖，对吧？所以。哦，你又有法宝。对，又有另外一个法宝，这个不用的时候可以折叠起来。对，所以怎么收纳呢？所以保鲜盒呢，我们先把同类的保鲜盒先放到一起。这个是塑料型的保鲜盒。哦，对，因为有些是玻璃的，对呢，有些是这个是玻璃的，对，这个是玻璃，玻璃的你要，所以玻璃我们就分开，我们就找一下。一些新鲜的一些猪肉还是虾肉，放在这些保鲜盒，放在冰箱里面是可以的吗？可以，我们一定要用玻璃的，有分的哈。对，煮过的东西都可以用塑料，可是如果是新鲜的肉类啊，还没有煮过的东西，都是用玻璃的来装。所以我们先把塑料全部拿出来给他看看哦。那为什么那些生的东西要放在玻璃里头，不能放在这些塑料的？哦，因为生的话，它的味道会渗入到那个 plastic 里面。哦，是。哦 ，OK。对，因为玻璃洗的比较容易清洁。比如说你有酱油啊，酱油也会渗到那个 plastic。会变色的。对。有时候旁边那边会变色的，玻璃就不会。对，这点有学到。这个说一个保鲜盒，基本上其实说收纳也不是很难的。实际上比较难的一样东西就是刚才你提到，就是那个肉类啊，海参也好，海鲜也好，这些都是在冰箱里面。冰箱也要懂得怎么收纳。我们去看看冰箱。当然，我也发现到啊，这个厨房全新哦，连这个冰箱都全新的。为什么会换一个新的冰箱呢？因为我那个冰箱已经有坏了一层，连这位达人告诉我不可以用了，因为如果用了会有很多细菌。所以我就换了。冰箱里头都是放我们吃的东西嘛，所以你放在里头，如果不冷的话呢，里面坏掉，你用来煮其实对身体也是不好。是，那是明智之举哈。好，这个我真的觉得你看过我们的节目哎，你真的把药分好，然后呢这个也用放在盒子里头。是，这个是干粮，看到吗？干粮它是用塑料的来说，还没有教你就已经学会了。因为上次他来他有讲吗？薛老姐跟你讲过啊？讲一点点。可是他有听。真的，我觉得我们所有观众看这节目就要真的跟四姐学了，她真的就听进去，然后真的是有做给大家看。她收纳这些药啊这些东西，概念是大概是这样。第一，东西尽量不要这样子叠着放，而且下面的东西你都看不到嘛，对吗？所以现在东西要应该这样子，对，所以也是这样子，对吗？对，然后你看，食材不能反复的冷冻解冻。所以我们买回来的时候就要把它分装成每一次使用的分量，这样子才会保持食物的新鲜。哇，整整齐齐的跟这样才有差哎哦。对。好，现在这个下面做好，我们现在做上面的这个冰格，就是你的海参，对不对？东西我们可以尽量直立式的放，当然这个比较长的没有办法直立式的放。好 ，OK， 我们既然最大的海参我们可以直接这样子放。上面只是放海参就够了，不要掺杂其他东西，因为海参居多嘛。下面呢才是放其他的，鱼胶1盒啊，如果是爆满的话，就不要再继续买了。即食食品和生的食材必须分开摆放，这样才能避免细菌交叉感染的可能性。
哇，太好了，太好了 ！OK， 我们把它关上去，关门。关。OK， 重点是4节小妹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够感受到山卡门还有我们制作组的用心的。为什么这么做呢？就是希望你们延续你们一家人的凝聚力，能够在这个厨房里面呢，每天都充满笑声，好不好？好。OK。现在呢，有一个完美又美好的空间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珍惜。如果没有好好的维持的话呢，我们就会把你的东西通通都搬走。不是全部啦，只有家私，也不要吓到我。 OK 啦，家私，然后就是我们连你的宝贝海参啊也拿走，好不好？好。 This place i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. My how we blossomed. 我是3姐，我喜欢新的厨房，因为它有足够的空间让我进出。我是4姐，我很满意新的厨房，有了很多储物空间，学会了收纳，煮饭变得更方便了。我是6妹，新的厨房现在变得更加宽敞，我们一家人也可以一起聚在这里一起吃饭，所以我很喜欢这间厨房。 有了这么一个宽敞、光线那么充足的一个厨房呢，我相信4姐在里面烧菜一定烧得非常开心、非常用心的。而且一家5口能够在这个饭厅里面吃饭，我相信每天都能够充满笑声。充满笑声是我最要达到的一个目的，希望不会浪费我们的一番好意。Oh,